最近的天气是忽冷忽热，很多孩子都出现了咳嗽等呼吸道问题。对付这类问题，我们除了打针吃药，雾化治疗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由于是局部用药，药物呢不直接进入到血液里边，相对来说更安全，大人小孩都可以使用。不过说到雾化，家长们很可能有很多疑问，比如常用的布地奈德要用多少剂量，用什么溶液来配置，配多少毫升更合适呢？还有什么要注意的呢？以下3点您必须要知道。点赞收藏以备不时之需。第一，雾化布地奈德用什么溶液来配？使用原盐布地奈德混悬液时，用什么来配呢？其实说明书上有相关的说明，建议与生理盐水，或者有必要的话，可以跟这些药物来配置，但是需要根据孩子的具体情况来混合使用，并且呢，最好在30分钟以内使用。那配置成多少毫升更合适呢？其实这个跟雾化器有关系。对于大多数雾化器来说，配置成2到4毫升比较适宜。不过，想要雾化效果更好的宝妈，最好选择雾化微粒能达到3微米以下的。有一些医用级别的雾化器可以细到2.8个微米，可以更好的将药物作用于病灶。如果家里的孩子常常出现呼吸道问题，可以选择那种能档位调节的雾化器，通过调节雾化微粒的大小，使药物作用到呼吸道不同位置，针对病症更多更实用。第二，用药剂量是多少呢？起始剂量，儿童一次0.5到1个毫克，一天2次；维持剂量呢是0.25到0.5个毫克，一天2次。第三，雾化以后还有哪些要注意的事项呢？首先，雾化完记得给孩子洗洗脸、漱漱口。如果孩子太小，可以用棉签来擦拭口腔。10分钟以后喝水或者喝奶。另外，还要注意清洁，来保持雾化用具的干净和卫生。